觉得啦，可能也是他们比较吃亏的地方。但是其实只要你就是说有很多地方是可以改善的，真的有很多地方可以强化。好，这个是美容社职涯发展。我的意思是说，我这边要劳烦各位老师，将来如果各位的学校有做相关科系的话，其实学的路很慢，学的路他的职涯真的，他可以做事情很多很多。就算他不想要做美容的，他可不可以继续留在产业？可以，因为有这么多的选项。这个是我的重点在这边。来，接下来请大家继续发问。原则上到4点。老师，现在网购的话，其实也可能是价格战。那您这样看我们宠物的用品面或商品面，网购你要怎样去做市场区隔？就是大灾问。我先讲一个笑话，大家对网购的那个迷思啦在100年前，上海就已经是中国最繁华的经济中心了。乡下地方的人去上海旅游，老公公老婆婆去旅游，要回去老家的时候，买了一堆水龙头。人家就说阿伯，你买那么多水龙头干什么？他说这玩意好，插在墙上打开水就来了。错嘛，它必须是要有自来水的系统，要有水库的这些这么复杂的配套。大家都以为说网络反正也没有什么费用，没有什么费用就不用店租嘛，所以我就来做就对了嘛我要告诉大家是说网络要赚得到钱我简单讲一件事情你的毛利一定要50%以上，不然就不要做了。一定要50%以上，不然就不要做了，因为平台要跟你拿20%，运费大概10%，客服的成本是很高的所以你没有50%的毛利，你就不要做，越高越好，最好是80%、100%、120%、150%、200%。你讲那有可能？有可能，所以你为什么看到很多那个网购的名店是什么？卖吃的，对不对？卖吃的是不是有几十%，就是有70%、80%、200%的毛利？所以宠物的网购这件事情，我要跟大家谈的是说，你如果是拿厂商的货来卖不要做，就不要做，没有意义的啦，没有意义的，一定要独特的。好，宠物的手工香皂可不可以？可以啊。好，如果就是说你的商品如果有100-200%的毛利，请问你要不要降价？网购上面千万不要降价，甚至你卖给店家你都不要降价。为什么？我刚刚说好的服务是不是钱退出来了？一样你网络要不要行销？行销是不是要套钱？你千万不要便宜，因为你一定要价格要高，你才有足够的毛利来帮你做行销，来帮你打广告。好了，这个所以这边网购的部分，我的建议就第一个，毛利我们不管什么商品毛利没有50%以上就不要做了，毛利没有50%以上就不要做了，越高越好我网购这个部分，那你拿厂商的商品肯定是没有50%的。那第二件事情就是网购，你要记得就是说运费、物流费用是个大问题，所以罐头要不要卖？我看不要啦。猫砂要不要卖？我看不要啦。我的建议啦。大包是不是不能卖？可是你就不要去卖那个便宜的因为卖便宜的运费就把你吃掉了好。老师，可不可以还有点时间，请您可以稍微讲一下那个关创业、宠物店创业这个相关的，还有或是您刚刚有提到说那个卖场跟美容的那个就卖容，你说这个如果没办法卖的话，就不要做。好，我要这样讲创业有几个问题第一个要不要找合伙人？如果因为缺钱，你千万不要找合伙人。创业钱永远不是问题，心里不要好意思。以前人家跟我讲，我心里有20放屁，真的啦。创业你的重点在商业模式，你的商业模式能不能赚到钱？商业模式 OK 的话，一堆人会投资你。好，所以创业的话，第一件事情是你的创业模式要先确认，你怎么样子可以赚？对，你的商业模式、获利模式，你一定要确认。再来，你要会算现金流，一定要会算。
所以我有个客人他说要做加盟店哈，他问我说加盟主的条件是什么？加盟主啦，一般是有钱我就收嘛。我说你的加盟主哈，他要财务出身，他如果他不是财务出身呢，没有学过会计，我说没问题，帮他开课。他开多久？我说至少要120个小时。他说哇，很贵嘞，120个小时。我说不是，因为他不懂财务，他跟你就不会有共同的语言嘛。香港把你回你为什么收这个钱，收那个钱嘛，然后就找媒体来说你黑心，又说你什么，又弄得乱七八糟嘛。好，所以你一定要会，要懂财务、创业、商业模式。再来你要懂财务，你要会算现金流量这些东西哦。对不起，新竹我不知道，因为我住台北哈，台北市、新北市都有免费的创业课程教你这些事情，都有免费的创业课程教你这些事情。然后还有什么性向测验，看你合不合适创业，创业要胆识，创业要冲动。像我这种没有胆识又不太会冲动的人，我就创业是。我告诉你，那2次失败只有一个原因，没有财务，完全没有财务的观念，没有成本的观念，就那么简单。那现在有，可是没有年纪大了，没有胆识了。当然我现在自己在做教育训练，我这个是很保守的赚钟点费啦，不真的这个不叫做生意哈，所以正因为我的胆识不够，真的哈。好，那至于说我到底我开了美容院，我到底要不要卖东西哦？牵扯到说，这取决于说，第一个你自己是不是很会销售。如果你很会销售，或者你的股东很会销售，或是因为可能你是跟你的另外一半，或者跟你的另外一半可能是老公、老婆，或是男朋友、女朋友。如果其中有一个人或者股东，其中有一个人很会销售的话，你就可以考虑卖用品嘛。不然的话不要卖，因为用品需要，因为所有的东西都需要管理。他来你要给钱，对不对？你如果不会卖的话，不管你会不会卖，你要管理他什么意思？你要陈列布置，对不对？你要给他空间摆，你要把它弄干净，对不对？你要预防它有没有过期，有没有破损，那个都是成本。所以如果你然后问题是说你在美容学校学的，基本上这只学到一点点，不会学很多，因为美容学校一定是教你技术比较多嘛。所以我建议一开始，可以先不要考虑卖东西这件事情，可以先不要考虑。长期来讲要不要卖？我认为一定要卖。长期哦，为什么？就服务客人嘛。你的客人哦，知道你比那个什么东王国贵啦，知道，他真的知道。可是就方便嘛，他知道你贵30、50啊，就因为他是喜欢你，就这样子 OK 啊。很多客人是这样子啊，可一开始不要啦，一开始不要。我的建议一开始不要哦，一开始你先专注的做美容这件事情，再来要不要马上去创业？我不建议啦。最好是先去上班，先去上班。那上班的话是这样子哦。如果我建议也到小店家去个3个月、半年，也到连锁店去个3个月、半年啦。最少都要工作6个月以后再创业啦。除非工作1个月的时候你就说我生下来就是要开宠物美容院的，除非啦，不然的话真的不要。为什么？你到大店家你去练速度，然后去见识比较多的犬种，小店家学老板娘怎么跟客人互动，学接待顾客的技巧，学培养客情的技巧，这样会比较保险。真的没有差那半个月到1年的时间，就不要那么冲动了哈。好，那国内现在有没有连锁的那个宠物店？对不起，我讲的连锁的宠物美容院收加盟的，我还是知道台北的哈，对不起，台北有一家叫幽灵，桃园有一家叫做爱心。然后呢，我的老东家万达，事实上我听说他这一次在宠物展要收加盟，但我不知道，因为没规家一都没时间看。要不要去加盟哦？很简单，真的很简单。你一定要想办法去他的某一家加盟店上班。你从加盟店的老板就会知道说，那老板一天到晚在干掉加盟总部，说他们不是人啊，什么都要赚，这个我敢加盟，对不对？你干嘛自己去开一家店来恶搞自己嘛？你就到我刚刚讲的，不管还是以后出现的连锁店，你就是想尽办法，你要考虑要不要加盟。一样哦，后面2个同学对不对？你可能要开泡沫红茶店啊，哪一家比较好？清新福泉还是比较好，还是 COCO 比较好，还是五十岚比较好？你就找一家去上班，你就知道说它好不好，对不对？对面。然后顺便学那个怎么着。对，就学技术这件事情嘛。但主要是你去听听看这个老板他怎么讲总部啊，总部到后尾还是
我得把那个档案我把它抛在桌面上，因为可能老师他们会需要。好，那等一下那个老师需要再抠。我们张老师真的还不错啦。那张老师目前在台湾是非常红的一个讲师。不敢。真的，包括在中国大陆、亚洲地区，他经常可以邀请。他今天我刚刚又偷看了他的脸书，他今天这一场是硬赶来的，因为有宠物展，总共下午有3场的讲习，这一场他是硬赶来的，我真的非常感谢他。不要再来，因为师长跟陈俊老师是我非常尊重的老师。那他现在在我们台湾几乎每个学院或者是宠物业都会请张老师去做这个。他的走向是教大家怎么去经营，还有一些观念理念，非常好，我觉得是非常好。然后他愿意去把他的这种经验传授给我们台湾，我们台湾的这个产业才会壮盛，不是大家在那边斗，但是斗下来的结果是大家是一个烂苹果。对，所以张老师他的理念非常好，所以我在台湾目前来讲，如果以他这一种方式的人，应该很容易被踢走。为什么大家会斗来斗去？你跟谁比较好，你就不要来我这里。但是他是受大家欢迎，所以我们今天真的很荣幸邀请到张老师来。是这样很客气。再掌声啊！那另外转达一下，陈老师，请我跟大家说声抱歉啊，因为刚好今天我们办全国联盟讲习，就是陈老师，我老婆她日本的老师金子欣，他是一个非常有名的老师，张老师应该是大师。那今天他过来这边，所以他没有办法陪大家，我们也请我们优秀的张老师来跟大家做一个最后的一个结尾。那请大家就不要见怪。张老师说，有空欢迎大家回来这边玩。是。我们让你的热烈掌声，谢谢我们皮卡丘还有我们的庄老师。谢谢。非常有这个荣幸能跟大家这个教学相长，谢谢。那要抠资料，有在抠了吗？我现在抠在桌面上了哈。然后先把我拿走。那张老师等一下会给每一位老师名片。是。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跟张老师联络，没关系。好。是的，那个就各位老师，你到时候跟我联络的话，不管 email 还是 line 还是打电话，他就说我们是皮卡丘的，就是我们不要怎么讲，我们这一期。这一期就是这个是他们是各学校的这个老教师，都是老师。是。然后暑期的一个研究营。是。对。或者各位老师就简单的说我是那个皮卡丘的学员，这样就可以了。好。然后我把名片发给大家，名片后面有 QR code， 欢迎大家加入我的粉丝专页。那这边的话，这个是脸书的啦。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加入张正伟老师。这是我本人，这是张老师的。那加入的话，我们会有很多讯息，你们可以参与啦。是。我们很少做行销的东西，我们都是做活动啊。张老师刚刚所讲的刚刚那位老师问的就是说，经营贩卖部跟做美容这个区块，我再补充一下，我们本身目前有3家店，那我们3家店做的完全都是不一样的形态，因为真的是卖场没那么容易，卖场真的没那么容易，很容易你叫的用品过期，那你就损失了，因为他没有这个厂商没有再跟你退货的啦。而且你新店家那一定是跟你货到马上买办，他不给你月结，除非说我们这个做很久的很有品质的，但是我们跟他月结也是1个月，1个月过后，东西可能是3个月、6个月嘛，你没卖掉还是你家的事情，那我不可能在那边偷改日期，或者还是继续卖还是怎么样，一定是下架的，都了自己。所以用品这一块，你说好赚，它有好赚的地方，除非你很强。要不然的话，真的要尝试，要想像我们学院这边，也有人建议我们卖，但是我们这边学院就是学院，就是以美容为主，
卖这个东西的，有些小东西刚好是客人要求，那简单的零食，其他我们一概不卖。对啊，所以大家可以去参考。对啊，好，好，谢谢。谢谢。那还有问题要请问张老师吗？如果没有的话，我们是不是课程就到这边结束？那谢谢大家。谢谢。谢谢。